现在的人在高压的状态下，身体还是吃不消，就容易出现肾脏问题。那肾不好的人，脚上呢会有3种表现，大家别忽视了。1. 脚上水肿。肾脏不好会影响身体新陈代谢，导致体内水分排不出去，就会有脚部水肿、眼睑浮肿的情况发生，所以要引起重视。2. 小脚趾干瘪。其实小脚趾呢是足少阴肾经的起点，所以小脚趾很能反映出肾脏健康状况。如果肾气充足，那么小脚趾应该是厚实粗壮的，但如果出现干瘪的情况，就可能是肾脏出现问题了。3. 脚后跟酸痛。如果你走路时经常感觉脚后跟酸痛，这可能跟肾虚有关，也是肾脏不好的一种表现，要多注意调理。如果这些表现你都没有，说明肾脏保养的还不错，但也要好好的养肾，可以用食疗的方法，多吃一些有补肾作用的食物，比如黑枸杞、羊肉、牡蛎等，这些对调理肾脏健康都有很大益处。尿酸高的问题，如果尿酸高会怎么样呢？没错，就是痛风了。痛风还会引起关节疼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想办法平衡尿酸。那下面呢，给大家推荐2种食物，可以常吃一吃哦。第一种，冬瓜。冬瓜是生活中经常吃到的，冬瓜含有很多的水分和营养元素，有消肿利尿的作用。那尿酸高的朋友多吃一些冬瓜，能够帮助增加排尿量，促进尿酸排泄，有益身体健康。第二种，萝卜。现在是吃萝卜的好时候，那萝卜中含有多种的膳食纤维和维生素，能够加快身体的代谢，促进尿酸的排出，所以呢，多吃一些萝卜还能够帮助预防痛风哦。生命之源，我们每天都要喝水，但是有的人刚喝完水就想排尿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正常的排泄是可以将我们体内的毒素、垃圾排出去的，对身体健康是有帮助的。而当你喝水量过多或者是过快的时候，就可能会出现喝完水就想上厕所的情况。其实这并不是肾脏出现了问题，但如果不是这个原因，那就要注意2个问题了。第一，膀胱括约肌太松。通常情况下，我们的膀胱是有弹性的，可以储存很多的尿量，所以当饮水过多的时候，不会立刻出现尿意，但如果膀胱括约肌太松，那么喝水的时候就会有想去厕所的冲动。通常这种情况会发生在孕妇身上。第二，膀胱天生比较小。有些人的膀胱天生就比较小，所以当喝水的时候就会有想排尿的情况。所以大家出现这种情况时，尽量不要憋尿，要不然很容易增大膀胱，对健康不利。那上面的这2个原因，不知道你了解了吗？奶茶是很多女孩子的热爱，但是你知道奶茶存在很大的健康隐患吗？一天1杯奶茶的人，身体会有什么变化呢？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第一，使人加速衰老。因为现在的奶茶中添加了很多食品添加剂和糖，如果长期饮用会使人衰老加快。除了奶茶，还有一些甜食也是衰老的加速器，大家要注意。第二，使人发胖。大家都知道奶茶非常好喝，所以很多人经常喝。奶茶中含有的糖分，如果喝得太多，也会使人发胖，尤其是女性朋友，如果不想发胖，那么最好少喝。第三，增加患心血管疾病风险。奶茶属于高糖、高油、高热量饮品，如果摄入过多，会加速体内制造胆固醇，时间长了会增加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所以爱喝奶茶的人最好管住自己的嘴，不要长期喝，要不然给身体造成伤害就得不偿失。有个胃不舒服的时候，那是很正常的事了，所以很多人也意识到了要养胃了。那你知道养胃也分时间吗？一天之中有3个时间是养胃的黄金期哦，你可别错过了。第一个，早上7点到8点，这段时间是吃早餐的时候，若能坚持吃一顿营养的早餐，对养胃护胃是有帮助的。第二个，中午12点左右，那这个时间代谢比较旺盛，所以这个时间一定要吃饱，吃一些有营养的食物，坚持住，胃也会感谢你哦。第3个，下午6点左右，那这个时间是晚餐的时间了，这对一个人胃的功能很重要，需要大家吃一些容易消化的食物，那这样胃也会越来越好哦。所以这3个时间你抓住了吗？现在很多人饮食不注意，胃部感染了幽门螺杆菌，引起各种胃部疾病，对健康十分的不利。那经常用2物泡水喝，有很好的杀菌养胃作用，可以帮助抑制幽门螺杆菌。蜂蜜，
很多女性朋友都喜欢喝蜂蜜水，蜂蜜水有很好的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对减肥也有帮助。除此之外，蜂蜜水还可以让幽门螺杆菌得到很好的抑制，帮助修复胃黏膜，有很好的养胃杀菌效果。最好呢是在饭后喝，这样效果会更好。喝的时候可以先倒上30毫升左右的蜂蜜，搅拌一会儿，等蜂蜜变泡沫状，再加入120毫升的温开水，再搅拌均匀后就可以喝了。茉莉花，用茉莉花茶泡水喝，也可以抑制幽门螺杆菌滋生。茉莉花茶味道清香，很多人都喜欢喝。没事的时候，大家可以早晚都泡一杯茉莉花茶，有很好的养胃杀菌的功效。经常喝，不仅胃慢慢变好了，口气也变清新了，口臭离你远远的。幽门螺杆菌对身体危害很大，所以大家要早发现早调理。希望上面这2物泡水能够帮助到。幽门螺杆菌有些人可能不太熟悉，它呢是存在于胃里面的，如果感染了，可能就会有经常消化不良啊、胀气反酸啊、胃疼啊等问题。所以呢，今天给大家推荐食疗的方法来帮助我们缓解哦。那可以试试下面的这2种水。第一种，桂花蜂蜜水。桂花性质温和，有温中散寒、暖胃止痛的功效，而蜂蜜呢含有很多活性酶、维生素和蛋白，有保护胃黏膜、抑制幽门螺杆菌滋生的作用，所以经常喝桂花蜂蜜水，胃会越来越好。第二种，蔓越莓水。蔓越莓呢含有很多营养物质，其中含有的特殊化合物浓缩单宁酸，有抑制幽门螺杆菌的作用。那经常喝蔓越莓水有助。有些人胃不好和饮食不规律有关，而有些人可能是胃里有幽门螺杆菌，所以肠胃功能出现了紊乱。那胃不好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木子给大家推荐2种植物，用来泡水喝，有很好的养胃效果哦。砂仁是一种植物的果实，有很好的药用价值，能够帮助暖胃驱寒。那经常用它泡水喝，能帮助中和胃酸，修复胃黏膜，有抑制幽门螺杆菌、养胃护胃的作用。桂花茶大家肯定都喝过，桂花含有的营养很多，具有健脾养胃、疏肝理气的作用。那胃不好的朋友用桂花茶泡水喝，能够帮助养胃杀菌，修复胃黏膜，对胃部健康有帮助哦。月经是女性正常的一种生理现象，每个月都会来。正常月经周期应该是25到30天，每次来月经会持续2到8天。但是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，所以来月经的天数也不一样。有的人2、3天就干净了，而有的人1周才干净。那这2种情况哪种更健康呢？其实这2种情况都是比较正常的表现。如果你的月经很正常，每次时间间隔一样，持续时间也一样，月经量也一样的话，说明身体还挺健康的。但如果你之前月经很有规律，突然月经出现提前或者延后，经期持续时间过长或者过短，月经量也不正常了，那就可能是身体出现了问题。最好及时检查，好做调理，不然对子宫和卵巢的健康不利。月经是女性健康的晴雨表，所以女性朋友要注意自己月经发生的变化，不要当做小问题。如果拖时间长了，可能会发展成大问题。平时要多注意保暖，少吃寒凉食物，坚持运动，不熬夜，这样也有利于身体健康。女人想要瘦身要抓住一个好时机，而在月经期后呢，是女人的掉肉期，尤其是月经结束后的3天。若能抓住的话，瘦身效果会事半功倍哦。那么大家可以常喝2种水，薏仁水。很多女性肥胖都是因为体内存在湿气，而薏仁呢有很好的去湿气的作用，经常用薏仁泡水喝，可以帮助健脾，还能够促进脂肪排泄，对瘦身有帮助。荷叶水，我们还可以用干荷叶泡水喝，因为干荷叶含有很多碱性物质，经常喝可以帮助脂肪分解，防止身体肥胖。而且荷叶中还含有茶瘦素，能够促进身体的新陈代谢，所以坚持喝能够帮助体重。早餐不宜空腹吃的3种食物，很多上班族都在吃，难怪身体发胖。第一种，煎饺加甜豆浆。很多上班族早上会到早餐店买一些煎饺吃，煎饺的热量是非常高的，如果再加上1杯甜豆浆，那么就相当于1天的含糖量了，时间长了很容易使人变胖。第二种，方便面。
方便面是非常便捷的食物，是很多上班族的最爱。很多人早上没时间就会选择吃点泡面。方便面属于油炸食品，其中含有大量的脂肪，如果经常吃，不仅会使身体发胖，对身体健康也不利。第3种，汉堡。除了上面的2种食物，很多上班族还喜欢早餐吃一些汉堡。汉堡含有的热量也是非常大的，如果再配合一些咖啡或者是豆浆之类的饮品，摄入的热量相当于多吃了1顿午饭，也容易导致身体发胖，出现水桶腰。所以上班族上面这3种食物尽量就不要吃了，对身体健康没有好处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